首先找到窝的五块板材，顶板和底板是一样宽的，上面有五个孔。先安后圆形板，对准孔拧上螺丝。安装正面板，带孔的朝圆形板，对齐拧紧螺丝。拧紧正面板与后圆板之间螺丝，安装贴墙的侧面板，对齐板材，拧好螺丝。然后拧紧贴墙板与圆形板之间的固定螺丝，最后来安装底板，拧紧底板五个螺丝。一个结结实实猫窝就安装好了。